会说嘛。对。那基本原则怎么说话？基本说话就见人说人话，见林伟人说林伟懂的话嘛。没错。啊，就是看到不同的客户的需求跟想法，是去说不同的。哎，对，这听起来很怂，对不对？但是最根本也是这样子啊。对。啊，最直接的。哎，如果他今天吃素的，你就加一块牛排给他吃。虽然你很好心来吃牛排的话，对，那么自找死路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对，他不爱吃东西，不要给他吃嘛。就像钓鱼一样，对对，给鱼爱吃的饵，而不是钓鱼用的饵是你爱吃的蛋糕。对对，很多人都这样子，他觉得我爱吃黑森林，他就把黑森林弄一块下去钓吧，对啊，不然一辈子都钓不到鱼，没错，而且浪费时间，浪费你的所有的资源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什么？要讲他要听的话，他喜欢的事情，后面告诉你那个技巧啊，技巧。第三，要做对的事情，做对的事。啊，什么事？他喜欢的事情你要做，他不喜欢的事情就不要做。啊，这是在第三步，你机会找到了，人找对了，就容易了。对，最后是有威胁，非常重要。有没有威胁？有威胁。对。啊，SWOT的分析最后就有威胁，什么威胁？威胁就是你的竞争者。竞争者。竞争者有一种是你看不到的，很可怕。所以我们今天在商场上做生意，你懂得快速行销、成交的技术里面，就是能够很快速的辨认谁是你的竞争者，谁是你的竞争者。很简单，啊，攻他的弱点。对。如果你不知道竞争者在哪边，根本好像别人在你旁边，你看都没看到，妈你会活得好，那才怪。没错。因此讲到这边，我要告诉各位，你要做知己的工作以外，要做什么知彼的工作？包括竞争者是谁，知不知道？那竞争者的优势是什么？你要做分析。今天讲竞争者啊，竞争者要研究他的产品，是他产品什么样比你强，什么样比你弱。好，他价钱如何，他服务如何，他们有多少通路在做，他们有多少的售后的服务，或者有什么团队在做，每个点都要去注意到才行。没错。你懂得越多，知道越多，越容易去应对。不然就很惨。很惨。是。所以竞争者的分析是我们在做业务工作的时候必须要做工作，因为你一定面临到很多的竞争对手嘛。我举例来讲说，林伟，你卖你卖电脑好吧？别人有没有卖电脑？有啊。我跟你讲，你这个电脑是什么牌的？Toshiba。Toshiba。啊，人家也卖Toshiba，一个不只是你卖，有没有很多人跟你卖同样的品牌？有啊。很多。对。好，问题每个家Toshiba的功能、优点、强项也不一定一样。对。啊，除此以外说，除了Toshiba以外，有 Sony 的吗？还有哪些品牌啊？SUSE，还有SUSE啊 ，Acer 啊，对 ，Apple 啊，对啊，戴尔啊，是啊，太多 IBM 啊。那你要怎么比较呢？你不能每个品牌都比较嘛，至少找出3个跟你同级数、同等分量或同等价格的产品，你要去比较。比较什么？你把一项项全部把它列下来。你回去要做功课嘛，列下来吧。跟它容量有什么不同？它里面的很多东西你必须写下来。你记不了这么多做的方法，那就把它记录下来。记录。人生靠的是记录，而不是记忆。把它写下来，把它写下来。没错。准备这边的话，然后问你的时候，一般来讲他会买Toshiba，通常他去比较一下跟Toshiba相同的级数、相同等级、相同价格的东西吧。所以你一定要比你的顾客更清楚、更了解，才能够回答他的问题，不然就很惨。对，没错。好，那现在讲了，我来考考你，好吧？好。啊，实体问我应该算还很 OK 的，特别是这个问我自己有点自豪。不要笑，真的我有点自豪。你们笑我也没关系啦。对，不是我笑是因为我笑博士讲的是真的非常正确，而且因为博士他自己几十年的经验，他的确有资格去讲这个。谢谢你认同我啊。最难的部分，第2关最难的部分是，你不知道顾客的需求，噼里啪啦就讲，有没有这种人？有啊，很多。那结果呢？讲没3分钟就被客户打电话说不好意思，我要走了，下次再见。你讲太多了。不，你讲的太多了。顾客只讲一个字 out， 对，你就走路啦。顾客不会跟你讲啰啰嗦很多，说你讲太多，会跟你讲他10个眼神你就 out 了。没错。所以在你要跟顾客要说明的产品优点、强项、价值之前，一定要做一些工作。什么工作？收集资讯，收集资料，了解客户。对。可是还有一个更重要的是，
你收集完了，还有一些资讯你可能收集不到，弄不一下，那你怎么办？你不说全部都收集得到，对不对？那你会做什么事？跟客户面对面接触去了解。对，不是去了解，要问啊。对。所以最重要的第2步也是最难的事情，你要懂得问。问的艺术，你才能够有办法有成交的技术。没错。你问出来，每个人的要求不一样。随便说了，有人买电脑，他为了嘛，他要降低成本。是。当每个人一样，对不对？有人要求他的速度很快，那有人要求他的什么软体要很强，对吧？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。是。因此，你自式化的去回答他，不一定蒙得中。没错。那怎么才蒙得中？只有一个方法，就问他。那怎么问他？你知道那什么？怎么问他？问话就是一个技巧，也是很难的问。要问他，问他是有程序跟步骤的。对。那我可能会问说，你考量的优先顺序，就是你可能选这台电脑，你一开始第一个因素考量是什么？有人可能是价钱，有人可能不是价钱，他可能是品质，有人可能是他针对电脑的某一项功能，他想要这一项功能，因为电脑有些功能的确不太一样。对，完全不一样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每个人考量的因素优先顺序不一样，你要先了解客户最重视的是什么。林伟讲出来，你讲的一半，另外一半是博士这种专家来讲，讲一定很精准，这种方法一定很精准。这是我认为所有 Top Sales 或者全球最好的询问步骤跟技巧。任何事情它有 step 啊。是。那林伟讲了一半，他讲了后半段，那我要讲前半段。像我来演一次给你看。假如说这个林先生，他想买电脑吧，那我是买电脑的业务。我也林先生，你也林先生吧？那正确的问法，那个客气话就省掉吧。比较严肃，我就会问说林先生，请问一下，你目前使用电脑的时候最伤脑筋的事情是什么？最伤脑筋的，可能这台电脑感觉太耗电了，2个小时就没电了。假如没有插电的状况，因为我可能我常常要出去演讲，然后要搭高铁、搭火车、搭飞机，常常在电脑在那个火车上用电没有了，都没电了，对我来说困扰很大。你看，我就听到他要什么东西了，那我就不会跟他讲这台电脑价钱很低，对不对？我讲价钱很低了，我考量的，对不对？你就不 OK， 对不对？没错，不 OK 嘛？就觉得价钱差1-2万块，对，看到没有？这顾客的心理，对，你看我在问我就问出来吧。他就讲话了，所以你问的时候，对方就会讲话。问什么？问他伤脑筋的事。因为我们去做什么？做业务不是卖东西。他的痛点是什么？对，我们是去解决他的问题，我们是total solution。没错。所以你要丢出一个问题。对。然后知道客户的痛点，他的 pain point。所以我就问他说：“你看我的说话也很简单，他不会有压力。”一针见血，一问一个，他马上就知道，该卖哪一台给我，我哪一台会直接买单。你看，我这是第一步而已啊。我刚问的说，请问一下林伟先生，你在用电脑最伤脑筋的事情是什么？对，这叫做标准话语。不管你卖任何产品，都是问他这句话。王小姐，如果是你卖化妆品吧，那个王小姐，请问你在使用化妆品的时候最伤脑筋的事情是什么？一样的。你卖手机也是一样，反过来讲，林先生，你在使用手机一段时间了，最近发现让你伤脑筋的事情是什么？伤脑筋手机，觉得最重要的可能是发现手机的，就是有时候讯号还不太好，讯号不好。因此你知道他讲讯号不好，对，所以你像我们供他点供哪边？不会供价钱嘛？会不会供服务啊？也不会供嘛。我也不会供里面 CPU 是多少，我也不会告诉你是高通的晶片嘛，那都是无关嘛。那一般就开始讲，我有高通的晶片，我有什么东西都没有，不是客户。你废话就死得很惨，你废话就是废物，就 out 了。好，所以第一句话，请问一下林先生，你使用这个产品最伤脑筋的是什么？第一句话关键的话，第二句话要跟他明确化。你刚说林先生，你刚说使用电脑电的问题最伤脑筋，对不对？续航力呢？还耗电。我请问一下，那为什么你那么重视这个电源的问题？为什么那么重视电源的问题？为什么？
因为我常常可能要出去外面演讲，是，然后可能要搭火车、搭飞机、搭高铁，是，对，然后可能电脑有时候在火车上一定会拿出来用，或者是做简报，是，怎么才用1个多小时就没电了？没电了，那就很困扰，因为火车上你可能找不到电源，很差。林先生，这又不是你用，你很多都遇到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请问你遇到这个问题有什么痛苦啊？痛苦就是要在火车上做公司，害我变成没办法做，变成要提前做，先做完，或者是往后延，可能会 delay 到我的行程。那对你讲有什么损失啊？损失了时间了时间嘛，时间很重要各位听到我跟他对话，你听到了什么？听到他是很重视时间的，他不重视钱，明白吗？没那么重视啊，没那么重视，也不是不重视啊，不要来跟我借钱。他说因为老师不是重视钱，我就跟你借钱，要不要放我这边，我帮你保管，没有，还是很可见啊。我心里想，我可以卖他一台价格比较高的电脑，我认为有把握，因为他对钱的重视不是排第一，第一就是什么？你什么？续航力。所以我在教我电脑的时候，我不要介绍里面的 CPU， 我要介绍里面的速率吗？所有你懂的东西我不用介绍，因为你不 care 嘛，不 care 你讲那么多废话干什么呢？你要讲顾客要听的话，而不是讲你所知道的话。没错。什么叫业务？业务就是要讲顾客要听的话，不是讲你背下的所有的话。是。对，所以你看第4步了。听林先这么讲今天我还蛮有机会、蛮有缘分的跟你结识一下，也许我们可以身上有一些往来你愿意给我3分钟的时间吗？让我介绍一台可以帮你解决你电力的问题，好吧？所以我就拿出哪台电脑，电脑这么多嘛，你不能拿3台给他看嘛，只拿1台给他看，那台是能够在省电或者续航力功能最强的那台电脑给他看就好，其他都不用看。你不要说我介绍 A、B、C 好吧，然后比较这个比那好，不用1台就好。很多人都是这台跟比较，林先生 A 跟 B 是这样，他就乱了。他可能反而很难抉择。不是去再想一想。不是 A 跟 B 他又开始问一些很奇怪的问题，什么问题？不是续航力的问题。他问说，请问里面的几核心？他就问要伤脑筋了，然后自己伤脑筋。你不要移转他的注意力，就干嘛？就解决他的续航力的问题。所以你要介绍说，我这台电脑，我所有的卖电脑当中，续航力最好这台电脑，我告诉他，它里面有什么东西，它可以有多少小时可以帮你省电。我介绍一台给他。这样听起来 OK 不 OK？OK， 就好说了嘛，对不对？你会帮他解决问题帮他解决问题，他不要这么选呢。顾客最伤脑筋的事情是什么？他还要再选呢。有没有选？你有没有为这个事情伤脑筋过？常常。对，那碰到不 OK 的事实就让你伤脑筋啦。而且常常现场你因为好几个选项你要选，你不知道该选哪一个，你说我回去考虑一下，结果回去考虑了，这3个都没买。对，不，最重要他已经离开了。他已经离开，他没有给你，对，他没有给你买，就算他买你刚介绍，跟别人买，那你也没赚到钱。对，所以你看你在现场你不懂得询问，就不知道怎么说。我这样讲对不对？你要懂得询问。所以在第2单元，你在介绍产品说明之前，让他觉得好，一定要会一样功夫，这要成交的第2项技术，询问的技术。询问。我再说一遍，询问技术是来自4个阶段。如果林伟可以帮我总结一下，第1个部分，问他你最伤脑筋，使用这台电脑，使用这产品最伤脑筋的事情是什么？关键最伤脑筋的事情。第2个，为什么你觉得这个事情这么重要？我要跟你讲，为什么你觉得续航力这个东西这么重要？有时候为什么你要列入选项，好吧？但我不会这么专业的问你，我很平实的问你，为什么您觉得续航力是这么重要？你会不会说？会啊。再说一遍给我听。因为我常常要出去外面演讲，对，然后可能在搭火车、搭高铁，甚至搭一些飞机，长途旅程当中，我可能在火车上、在飞机上，我一定会拿笔电出来做事，或者是我等下要演讲的简报，我还想再修一修，然后再调整一下，结果发现才用1个小时就没电了，哇，麻烦了，等一下可能1个小时后到那边就要演讲了，哇，我简报还没有修调整完，所以你听到没有？顾客
最伤脑的事情，他都一五一十的据实就说了，对。因为他听我讲，他发现我蛮专业的，好像我能帮你解决问题，对。所以他刚刚讲唠唠叨叨，然后他就讲很具体的东西给我们知道的，因为他要旅行，要经常要那个，在这个时间他会充分利用时间去整理这，突然没电了，毁了。原来预计可以做这，结果不能做了，所以就觉得续航力是关键，没错。所以我在刺激他一下，刺他重点。也不是光是你有续航力，很多人都有续航问题你真的要让他这样痛苦下去，用一台续航力不好的电脑吗？你痛苦多久了？痛苦2年了。哎呀，今天小弟有缘分可以提出的方案能够帮助你，可以得到一台续航力比较好的电脑。好吧，你可以给我3分钟时间吗？好，那我来说明一下，没问题。这台电脑续航力为什么好到什么地方，好不好？我取了3分钟，他跟我静心坐下来，好好谈生意的机会嘛。是。做生意最怕的事情是什么？你要讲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他开始东想西想吧。对不起，我上个厕所，我什么电话要接？不是，我现在就把它刺激，你知道你被我刺激了什么点出来了？就是想到自己的问题的困扰点，是，而且我会跟你讲，然后又觉得眼前这一个人，他好像可以解决我的问题，虽然不知道是真的假的，但是我先听一听。对，他就坐下来，做业务很难点是怎么让一个心情浮躁的、不专心听话的人员坐下来，那就是高明的艺术。而高明艺术里面运用就是询问的技巧，询问是挑出他最关切的地方，刺激他那个点，然后要求3分钟，叫询问的4个步骤，这个很重要。这样 OK 吗？